5月节肉粽节，古早咧炒青顶煞，菘蒲香草，前仔培养，北几百跪伫壁，风俗佳节公节出山，满青撇蛇，有人买信8二轻，当着出面观察，头晕目暗用要死，讨茶钱下水，政府安达。现代人毋信邪，铁起拍倒忝，拄着鬼神大问动机。千古传说，白蛇青蛇，苦心发海泪风塔，口条唱乱歌。失之屈原困水底，江涛浪怒海潮，哀怨诗句唱袂煞。鱼虾剁肉油藏骨头，虫毋吃鱼食。白灵船拍擂鼓，真心出来大声话。蒋如飞准输钱，千顿决杀拼输赢。啉香红酒过时水，徛鸡卵包肉粽。南部街头北部竹下，两人咸菜肥猪肉。米粽米豆香菇栗子桃豆仁，有诶炒有诶杀。